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伊娃的生活频道，我是伊娃。今天呢，要介绍的产品呢是我在 Cult Beauty 所购买的一些就是这边的那个化妆品们。那这个系列，我想在台湾好像都没有看到有人分享，基本上可能也不一定买得到 ，I don't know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呢？就是一个澳洲的品牌叫做 Matoko， 然后它跟 Karl Gottfried 有没有？它就出的一个联名化妆品系列。那我那时候买是因为它打折，大概打到3折到5折，真的超便宜的。然后它的东西又非常有特色，等一下一一来跟大家介绍哦。好，第一个我先来看，好，这后面一定要写就是 Matoko 跟就是 Karl Gottfried。那这一个呢，他应该觉得是不是有些人会觉得我很无聊，对，它就是一个贴纸，可是我真的很少看到贴纸出这种跟女生的就是保养品啊，或是口红啊，然后或者是那个老佛爷的，你看他的侧脸，然后红唇又有一点那个普普风或是电玩风的感觉，所以我想说可以贴在我的那个一些新势力本上面，就很喜欢。然后呢，再来是这个，有没有觉得很可爱？我胶膜还没有撕，好，现在立刻为大家来开箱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你看，这是桃红色的，桃红色的，这是老佛爷的头像雕像。但是呢，我买这个原因是因为，哎呦，看一下啊，对，呢呢，它其实是一个护唇膏。嗨，嗨，应该做什么？你过来。好，你可以陪妈妈一起开箱。那这个呢是一个护唇膏，然后它很妙的是，因为它是头部这边打开，你有没有看一下它的眼镜？对，然后呢，它是一个护唇膏，这样是不是有一种开脑的感觉？妈妈要一个。你喜欢这个吗？喜欢。这是什么？你知道？知道，化妆品。对，这是妈妈的化妆品。化妆品，对，但是真的是假的吗？对，这是假的，只是贴纸而已。对，贴纸。OK， 我等一下再来哦。好，你等一下再来哦。但是那是我的贴纸，请还我。你去玩你自己的贴纸吧，拜拜。好，终于这个贴纸没有被他抢走。好了，接下来被迫抱着儿子开箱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它的两款，这个应该算就是液体唇膏，就是唇膏的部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这两款的，就是应该是唇轴类的产品。然后呢，先看这个黑色的部分。那它的那个头的部分也是老佛爷的啊，糟糕，我另外一个宝贝又跑进来。那它的那个头是黑色的部分，你看后面。还有就是马尾，好，然后这边一样就是有写它的联名跟品牌名，然后很特别呢是它在后面，有没有看到这是一个镜子，镜子上面一样就是老佛爷的侧脸跟就是 Matoko 的那个标志，这个方法就是让你，我是妈妈，嗨，好，就是让你，哇，这也太酷炫了，就是让你在那个化妆的时候有镜子可以看，而且大家有没有看，它有 LED 灯呢，所以你就是不用担心在夜店有没有，就是看不到你的那个化妆，看不到你的那个嘴巴在哪里，是蛮酷的。它居然有灯，也太酷了！刚才才发现。啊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这个银色版的，它就是都亮面的，好，一样就是有它的，也太酷了哦。好，请不要帮我打开，那多少化妆品毁于小孩之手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有没有打开？也是一样，立刻有亮晶晶的，漂不漂亮？哦，漂不亮哦。
有没有香香的？有啊，是草莓味道。草莓味道吗？莓果味道吧。好，我要吃草莓。这不是真的草莓。另外呢，一只呢是我在上面呢发现，哇，上面的那个在特价的时候，它3C 居然卖的比台湾还便宜，我觉得买这只才200多块。好，看我小孩很爱。然后这个呢也是一个酒红色的，哎，然后摸起来外面好像有点细胶感觉，好像笔哟。对，这叫唇笔，它可以就是画妈妈的嘴巴，让它红红的。还可以画纸吗？不行，你千万不能拿它来画纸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画纸，妈妈就不能化妆变漂亮了。Hello。好，今天的开箱就到此为止了，改天有机会我再来拍一次试。好，拜拜，跟大家说拜拜。Hello。你要说拜拜。Hello。这个也是他朋友，他叫 Carl。Hello。那你们跟 Carl 打招呼。Carl， 你在干嘛？好了，我想接下来就让我的小孩跟我们的小瑞。Eva， Rex， 说 Hello， Hello， Hello。